有时候我也蛮纳闷的，思索着推广的林区的休闲游憩时，无论是放松疗愈、生态探索或轻的户外活动，以及活力探险或心灵感受等，常接触到的接受教育资讯之旅是没错，但少少有宣传怀旧之旅，譬如像是在太平山或阿里山，到底是为什么？会不会就是长期以来森林美学定位之为民所致的吗？12287期浅谈林区一再重游与怀旧之旅的关系，以至有名的台湾怀旧之旅，多处充满的历史感都发展得不错。例如彰化的鹿港老街、台北的瑞芳与九份老街、台北的剥皮寮历史街区、台南的眷村文化园区等等，可以体验到穿梭闽式老宅、日式宿舍、古早味餐厅与怀旧咖啡厅的浪漫时光，让人深入的认识到过去的辉煌与生活。那么说，在林区是也没有什么困难吧？但是发现却很消极。我个人觉得怀旧之旅才能让人一来再来。例如雪藤的浪漫，我已经去了第2次，已经算是吧。而森林游憩的经营常常困在重游意愿上，因为重游对一般的景区经营很关键，事关经营的荣枯。然而目之所及，太平山或阿里山就只着力于保留过去的伐木痕迹，例如蹦蹦车或世界有名的3条高山森林火车之一，都是活生生的遗迹美景。然而对于当前的怀旧之旅却发现较小着力点，只是强调教育的功能，其他没有什么话题，甚是可惜。话说怀旧之旅在审美里也占据了一大块，诸如在大陆的千年古城古镇爆红，而在台湾也推广得不错啊。我的想法很简单，森林游憩若能像雪藤热那样吸引人就很棒了。于是突破性的创新做法想，何必局限于古迹呢？站在森林美学上观之，所有森林活动能够吸引人重游的都算是吧，我觉得相当有创意呢。若觉得本片还可以，不妨顺手点个赞，让我也知道。谢谢，感谢，多谢，阿里亚多。